兄弟们，我是袁胖，想找项目赚点小钱的，跟我来。今天呢，我们到了这个还在佛山的顺德区，这里有一个发明人叫做陈维忠啊，他发明了一个我们那个滚轮洗衣机啊，不是老洗衣服那个里面有一些毛，那衣服的毛没办法清洗嘛，他研发了一个刷子，就等于可能这个刷子也很便宜吧。然后能够解决这样的一个难题，想了解一下这个发明项目的，跟我一块来。是啊，你好，科长。好。哎呦，我见到你了，我一直看你节目啊。是吧？是的。啊。因为我做这个行业也比较时间久，也做了好几年了。啊。然后很多同行都认识，然后知道有这个刷子就。觉得这个东西省不少时间嘛。对。我曾经和同行们提了一个建议，我说小清洗，大文化。吃龙虾都可以有文化，为什么我们家电清洗不能有文化？可以啊，是不是？你好。这是我们同行谢老师。同行谢老师啊。好。这个之前是我生产的一代嘛。第一代是吧？对，然后。后来我又改进了，改成这个了，这变化很大啊。对呀。那为什么这个是硬刷，这个是软刷？这个是一体的，这个是娘胎里带出来就是一体的。明白。对，然后这个是直上去的。然后因为一代的时候不是很成熟，然后有人说那个太短了，然后他手一个打滑不小心会掉到桶里面去，但这个就长了10公分，然后材质上也做了改进。这长了。对，材质上也做了改进。这个刚刚也看了你介绍的，您这把刷子哈，它虽然结构很简单，对，但是可能有一些大用途。对。现在教我怎么做，怎么去清洗洗衣机啊？它主要就是解决那个滚筒洗衣机和涡轮洗衣机夹层里面的污垢，就是说告别了传统的那些什么非要拆开呀，或者有一些要去浸泡时间又长。它的原理就很简单，比如说我们的鞋子脏了，它直接用那个刷鞋的鞋子，对，它其实概念是一样的，就是这样。你看，假如说这个滚筒洗衣机是吧？你看，我们找一个地方。像这种洗衣机一般哪个地方最容易脏？它是在夹层里，全部在那个夹层里，看不到的。对，看不到，你表面根本就看不见。但是这个小刷子它可以通过2个90度插到这个里边。你看，然后是这样。我们弯头往上，然后手腕往里扭一下，抬起来，往下，听到哒的一声，其实那个刷子头就已经进去了。然后那个时候不要着急往里插，我们把它理直，在这个位置直接插进去就可以了。很简单。那一旦进去了，就跟刷鞋是一样，它直接在这个夹层里，这个很明显的，直接抽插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转转也可以，都可以。那么这个刷下来的脏东西到哪去？它脏东西，它假如说我们在正常清洗，它里面是有水的嘛，然后那个脏东西全部会飘上来。那假如说我们打比方说洗完了，我们直接关上门，把模式调到脱水，把它脱干净。好，脱完了之后，我们再用那个快洗，过个几遍就可以，很简单。对，特别简单。行，那我试一下，看我下得进去啊，就是这个位置啊。对，在这个位置。对，大拇指在下边，斜斜的，对。然后通过手腕的力量往里，好，听到哒的一声就进去。那个时候不要着急，一定要把刷子捋直，把它捋直，好，然后手在下方一点点插进去。对，还是很简单。对，就这样，然后随便你怎么抽插都可以。对，然后可以滚动。对，也滚动也可以。对。还是蛮简单的。对。那另外一款洗衣机呢？另外一款，我一说你就会，你试一下。好。假如说这个里面我们放点水，放到4/4，然后这个刷子直接从这个里面插进去。直接插，这个是最简单的。直接插进去。对。这是转弯了吗？对，拐弯了，拐到下面去了。对，然后你抽插就可以了，然后这个水就会慢慢变脏。也是同样的转动。一样的，它从这边可以抽插到这边，慢慢的，对，这比较简单。确实很方便。对。等于，假如说家里有了一把之后吧，你没事1个礼拜，星期天
刷一下，就是尽量避免洗衣机很脏才想到清洗，而其实我们平时最多的是维护，是这样的。挺有意思的一个发明啊。对对对。好的，观众朋友们、老铁们啊，这个是我身边的陈师傅带来这个小发明大智慧，确实在生活中蛮实用的。如果说想购买的，也可以在我们发明迷观看节目完了之后进行下单。如果有什么评论，也欢迎留下宝贵的意见。如果说想联系我们陈师傅的，也可以跟我们小编进行联系和沟通，好吗？那么我们下一站去深圳的宝安。好，再见。再见。谢谢。